冬季滑雪究竟暗藏哪些危机？滑行速度、障碍物碰撞、究竟哪些原因导致意外发生？原来如此，解析滑雪误区，敬请收看。越来越多的人冬天会去滑雪场游玩，但很多人并不知道，在这美丽冰雪的下面，却隐藏着种种危险。对车王迈克尔舒马赫，一级方程式对车王迈克尔舒马赫在法国阿尔卑斯山头部撞上岩石并严重受伤，但是病情危急，仍在昏迷当中。2013年年底，发生在法国梅瑞贝尔雪场的一场事故，让人们百思不得其解。有车神之称的舒马赫，因为一次滑雪遭受了重伤。舒马赫曾是世界1级方程式赛车最有名的运动员，这是一项世界水平最高，同时也伴随着高度危险的赛车比赛。因此，世界1级方程式赛车的运动员也被认为是世界上体格最强、反应最快的一拨人。然而，就是这个历经各种危险考验、反应最快的人，在平安退役后，却因为一次和儿子的滑雪旅行，险些丢掉了自己的性命。人们不禁要问：是滑雪场设施有问题，还是舒马赫滑雪速度过快？在看似柔软的雪道上滑行，难道是一个比开赛车还要危险的运动吗？逐渐从极限运动走向大众生活的滑雪运动，到底安不安全？而舒马赫受伤的真正原因又是什么呢？在本期节目中，原来如此验证者王楠，准备好了没？赵子豪，我还是一个完整的。将在海拔2000米的专业雪场，通过真人模拟实验，为您揭开雪场不为人知的潜在危险。原来如此，两位验证者王楠和赵子豪都非常喜欢车王舒马赫。滑雪事故的发生让他们感到非常惋惜。为了对事故原因进行探究，同时也为了验证滑雪运动中潜在的不安全因素，他们选择了2022年冬奥会北京联合申办城市张家口市崇礼县的万隆滑雪场作为实验地点。专业的雪道能够满足验证者们的各种实验需求，复杂的地形也可以模拟舒马赫滑雪事故的现场。从来没有滑过雪的王楠和有一点滑雪基础的赵子豪能够顺利完成实验任务吗？满山的积雪让验证者赵子豪非常兴奋，只滑过几次雪的他随便选择了一条人少的雪道。坐在中间会摔一下，稍等一会儿，这中间会摔一下。不要重合，不要重合，我也不想啊，不要重在一起。我没有办法，这个东西不是我控制得了的。哎，为什么赵子豪控制不住雪板？看似简单的滑雪，究竟隐藏着哪些秘密呢？我太鲁莽了。验证者王楠找来的滑雪高手雅茹，曾在舒马赫受伤的雪场滑过雪。作为国内最早一批自由式滑雪玩家的他，有丰富的滑雪和上千人次的教学经验。我觉得应该给你一个批评，这个太……滑雪高手雅茹严厉地对验证者赵子豪危险的行为进行了批评。根据坡度的大小，滑雪场将雪道分成了初中高3个级别，级别越高，坡度越陡，对滑雪者的技术就要求越高。初学者是严禁贸然上中级道和高级道。第一次滑双板的验证者赵子豪并不知道，他无意中选中的是一条中级道。
过陡的坡度让他甚至无法在雪道上保持身体平衡。对于滑雪初学者来说，随意选择自己的滑雪技术上无法驾驭的陡峭雪道是一件极为危险的事情，很可能会导致自己和他人受重伤。坡度指的是坡面和地平线之间的角度，坡度越大，滑雪者从雪道上滑下来的速度就会越快，产生的撞击力也就会越大。有人认为舒马赫受到这么严重的撞击，当时的速度一定很快，所以事故肯定是发生在高级道上。事实果真如此吗？舒马赫重伤事故的关键点在于滑行时的速度。关于这一问题的争论很多。有人认为，作为世界顶级赛车比赛中7届年度冠军得主，如此高速的汽车，舒马赫都能够轻松驾驭，那么导致他滑雪受伤时的速度一定很快。而根据法国检方最终出具的调查结果，舒马赫受伤时并没有处在高速滑行的状态。有人根据事故发生时的录像推测，撞击发生时，舒马赫的时速不超过20千米，也就是不超过每秒5.5米。如果真是这样的速度，那么事故发生的地点是在高级道上吗？验证者准备到初中高3种级别的雪道上进行实地滑雪速度测试。如果哪个雪道上测试的滑雪速度最接近每秒5.5米，那么这一级别的雪道坡度就很有可能是舒马赫发生事故时的坡度。哎呀，雅茹，你看咱装备已经齐全了，你看头盔还有护目镜什么的。在这个测速之前，我觉得我们还是稍微普及一下初学者的知识吧。掌控双板滑雪的基本姿势是身体前倾，将重心压在身体前面。在验证者实地完成滑雪速度测试之前，雅茹需要先教会王楠和子豪如何在雪地上有效刹车，以确保他们的滑行安全。不是我的。对于双板滑雪来说，常见的有平行式和离式2种刹车方式。一般滑雪者比较容易掌握的是离式滑雪。不管是哪种方式，动作的核心都是要增大雪板与雪之间的摩擦力，让人能够在雪地上减速停止下来。在测试实验中，验证者测量出30米作为实验距离，在滑雪者进行10米的起始加速后，验证者将对滑雪者滑行20米所用的时间进行计时，从而得出被测者在不同级别坡道上滑雪的平均速度。有人认为，能让经常滑雪的舒马赫受伤的雪道一定是非常陡峭的高级道。那么一般人们在高级雪道上滑行的速度会是多少呢？在简单的学习结束后，原来如此的验证者们准备先在高级道上进行测速。根据国内雪场坡度的划分，平均坡度在20度以上的为高级道。各位，我已经准备好了。此时此刻，我就在高级道的底端。它有多陡峭？我给你演示一下。我是爬不上去的，你看到了吗？你们这个鞋没有防滑，塞不进去。陡峭的坡度对于节目组来说也是一个挑战，光是到达拍摄地点安置小旗就成了一件很耗费体力的事情。由于王楠和赵子豪学习双板滑雪的时间还不到1个小时，如此陡峭的坡度让人肯定无法驾驭，因此为了保证实验的安全，这次高难度的测试将由滑雪高手雅茹来完成。此时滑雪高手雅茹已经在测速起点做好了准备。3、2、1，走！这是一个让我觉得很不可思议的速度，1秒20，非常快，非常快。在坡度为25度的高级道上，滑雪高手雅茹滑过20米，仅用了1.20秒的时间，平均速度为每秒16.7米，相当于时速60千米的汽车行驶速度。这一速度让验证者非常吃惊。冲坡实在是太危险了。没错，所以初学者无论如何，要像我今天这样，千万不要冲高级道。你看我都看不到雅茹了。不过雅茹滑下高级道的速度为每秒16.7米。这一数据显然大大超过了舒马赫发生事故时的滑行速度。
如果舒马赫受伤时的滑行速度真的是每秒5.5米，那么发生事故时相应的雪道坡度到底应该是多少呢？初学滑雪的验证者王楠和有些滑雪经验的赵子豪选择了坡度只有5度的卧龙道，准备再次进行测速体验。控制不住了！哎呀，我控制不住了！顺利到达终点后，初学滑雪的王楠摔了一跤，但好在舒缓的坡度没有让他受伤。在刚才的初级道滑行体验中，王楠通过20米距离的时间为8.42秒，平均速度为每秒2.37米。有一定滑雪经验、顺利滑下的赵子豪，滑过20米使用的时间为8.2秒，平均速度为每秒2.43米。两位验证者滑下的速度显然要远远慢于舒马赫受伤时的滑雪速度。参照舒马赫受伤时的速度，验证者在初级雪道上滑雪的速度过慢，而在高级道上滑雪的速度又过快。显然，这2个级别的雪道都不适合作为模拟舒马赫滑雪事故的实验坡道。因此，原来如此，验证者决定挑选一条中级道再次进行测试。对于技术掌握到一定程度的滑雪者来说，中级道的坡度比较适用于巩固加强滑雪技术的训练。原来如此的验证者们选择了长2500米、坡度为14度的玉龙道作为中级道速度测试体验的地点。这样的坡度对于刚刚接触滑雪的王楠来说，能否顺利滑下呢？子豪，这儿有点凉了。不行，这太高了。子豪，你确定这只有14度吗？受人们视错觉的影响，14度的坡道从下面看起来似乎并不算陡，但当人站在雪坡前，却是另一种感觉。我跟你说，这中级道这坡我肯定不冲了，我肯定不做这实验。出于安全的考虑，滑雪技术较差的王楠决定放弃中级道的测速体验。刚刚学会了滑雪刹车技术的赵子豪准备第一个测速。就在1天前，赵子豪第一次滑双板时摔下来的，也就是这条雪道。这次的测速体验中，经过滑雪技术练习者赵子豪能够平稳通过吗？他停不下来了。无法熟练地掌握刹车和转弯技术，对滑雪初学者来说，这些都是最容易发生危险事故的情况。验证者赵子豪在中级道滑行20米所用的时间为3.88秒，速度也就是每秒5.15米。这一数据非常接近舒马赫发生事故时每秒5.5米的速度。通过对初中高3种级别雪道的滑行测速体验，原来如此，验证者们发现，在中级道上，赵子豪滑行的速度和舒马赫发生事故时的速度非常接近。看来，舒马赫发生滑雪事故的地点很可能是在坡度为14度左右的坡道上。然而，这一滑行速度看起来并不算快。如果以这样的速度滑行，遇到阻碍的话，真的能造成像舒马赫所受到的那么大的伤害吗？验证者们准备再做一个实验，对在中级道滑雪遇到阻碍时的情况进行模拟，看一下在撞击的那一刻究竟会发生什么。原来如此，验证者王楠准备在雪道上放置5个假人，让赵子豪在滑行的时候对假人进行撞击，以此来验证在中级道的坡度上滑雪受阻时究竟会发生怎样的伤害。笨点。因为撞击假人的实验非常危险，所以验证者王楠使用了厚度为5厘米左右的海绵为主要材料，用枕头作为内部的填充。不过，这5个柔软的假人还需要在光滑的雪坡上站立，所以验证者王楠还放置了几个水瓶在假人的腿部，同时用木棍作为支撑，以此来增加假人的配重，从而让假人能够保持站立的姿态。为了确保自己能够安全有效地完成滑雪受阻实验，在验证者王楠准备实验道具的同时，赵子豪继续抓紧时间向雅茹学习滑雪技术。
让5个假人能够在14度的雪道上站立，并不是一件容易的事。倾斜的山坡、光滑的雪面以及不时吹过的山风，都给原来如此验证者王楠带来了困难。为了保证实验的安全，验证者王楠还在实验的雪道上拉起了警戒线，避免造成他人的误伤。5个假人准备完毕，验证者赵子豪的滑雪技术练习课程也暂时结束。他一共也就3、4时间，跟一小孩差不多。你意思就是说我撞上这个没事儿？不这么说吧，按理论说是应该跟你就摔倒落在雪堆上差不太多的。就是撞上没事儿，但我估计我得摔，是吧？对，这摔是肯定的了。当然了啊，我为了你考虑，我觉得你这个不行。我给你准备了摩托车头盔，这个肯定要比你这个安全，而且我还给你准备了，咱们说跆拳道服，你自己的防护服有吗？我这里面正好也有这个内置的，算是内胆啊，铠甲。滑雪的。虽然王楠对假人做了最大程度的安全设计，但为了确保不发生危险，验证者赵子豪穿上了防撞盔甲，再加上跆拳道护具，多重的防护将为科学实验保驾护航。这样我心里啊，你这是干嘛？这样我心里也就平衡了。讨厌！把这拿着，把这拿着。在滑雪场，初学者由于控制不住身体，冲坡撞人的情况时有发生。冲坡就是不转弯不减速，在雪道上直线滑下，在重力加速度的作用下，滑雪者的速度会越来越快。如果不慎撞到人，会造成怎样的危害呢？以舒马赫发生事故时的速度滑行，不慎撞到雪道中的阻碍物，又会发生怎样的危险呢？验证者赵子豪做好了准备。这个加速滑行的距离和测速时的是一样的，都是20米。子豪，准备好了？动作都给忘了。虽然验证者赵子豪已经做好了种种安全防护，但因为是第一次进行这种真人滑雪撞击模拟实验，他还是有些紧张。在现场，节目组所有的工作人员都绷紧了神经。准备好没有？好，来啊！准备好，3、2、1。等一下，怎么了你？起雾了，等一下。此时雪场的温度为零下8度，验证者赵子豪呼出的气体在摩托车头盔的挡风盖上形成了一层雾，挡住了他的视线。好吧，来吧。来啊！准备，3、2、1，准备，3、2、1。这也许是人类历史第一次人肉滑雪撞击实验。以上动作千万不要模仿。镜头在哪儿？怎么样？怎么做的？没关系，来，没关系。啊，电光火石的。怎么样？来，我还是一个完整的。来，先把眼镜摘，他那什么，慢点。通过高速摄影回放，能够清楚地看到，经过20米的加速，验证者赵子豪在接触到假人的一瞬间，位于身体前面的雪板把假人铲了起来。随后，失去重心的赵子豪整个身体撞了上去，带着假人往山下滑行了将近20米才停下来。撞击那一刻啊，其实在撞击之前啊，
来，你先把板摘了，先把板放。其实已经忘掉了所有的东西，想的只有2个字，就是救命啊！我等于撞在最中间那个人身上。对。其实我比较期待撞在王楠身上，你知道吗？但是那一刻已经不是完全能控制得了。被撞的人，他被撞这么远吗？这个假人是外面很柔软的结构。对。但我撞的时候，你什么感觉？其实是那个头盔，你知道吗？它会给我传导一个力量，尽管头盔是完好的，但那个力量是很大的，因为我的速度很快。即使很柔软的假人，我当时都有很强烈的感受。而且啊，你想啊，这是一个终极道，其实坡度并不夸张，就是这种速度、这种结果、这种撞击距离，拜托，这应该已经有20米了吧？对。如果是高级道的话，那真是非常危险。所以说，如果自己没有充分把握的话，千万不要冒这个风险去挑战一些自己不应该挑战的东西。安全第一。第一次人肉滑雪装备实验，以上动作千万不要模仿。在滑雪场避免冲坡撞人最好的方法就是加强对雪板的掌控能力，学会转弯。滑雪者从雪道上滑下来时，选择的路线和滑落线的角度越大，坡度就会相应的减小，速度也会越慢。对雪板灵活的掌控，避开人和其他障碍物，才能避免给自己和他人带来伤害。验证者王楠和赵子豪分析，一般赛车运动员的反应速度要比常人快4倍。舒马赫在 F1 比赛中驾驶的赛车速度大约为每秒80多米，而他发生事故时的滑雪速度要比赛车慢14倍。正常速度的滑雪为何反而让舒马赫受到了如此严重的伤害呢？根据新闻报道，在事故发生时，舒马赫进入了非常规雪道，也就是人们常说的野雪道。那么在这种雪道上，哪些潜在的危险因素可能会是导致他受伤的原因呢？在滑雪高手雅茹的带领下，原来如此验证者赵子豪进入了万隆雪场的野雪道一探究竟。你看一下，我居然发现了一个这么大的洞，你看看。哇，在雪道上滑危险的多。你看旁边还有这么一小块石头，不仔细看的话根本看不到。不仔细看不出来，其实它应该多大呢？验证者赵子豪在野雪道上发现了一块石头，在浮雪的覆盖下，如果不是仔细观察，根本看不出来。而导致舒马赫在滑雪时摔倒的，正是野雪道上的一块石头。这层雪下面，完全不了解底下的地形是什么样的，有多深，有没有石头。过于松软不规则的雪面对于滑雪者的技术能力有了更高的要求。一些滑雪高手之所以喜欢滑野雪，就是因为地形的复杂，杂草、石头、树木、雪坑这些障碍物都需要滑雪者时刻保持高度的注意力，随时应对意外的发生。然而，在刺激快感的背后，隐藏的却是各种危险意外。根据法国检方的调查结果，舒马赫之所以在正常滑雪速度下受到这么严重的伤害，就是因为进入了非常规雪道，在被石头绊倒后，头部又撞到了另一块石头上，这致命的一击导致他颅脑损伤。因此，在去雪场玩之前，一定要认真学习相关的雪道规则，不要任意去非常规雪道滑雪。在科学训练、安全防护的前提下，量力而行，就能够安全体会到滑雪的乐趣。